五颜六色的零食包装袋不被当成垃圾丢弃的话有什么功用？慈济志工教导孩子这么做，把塑料袋可以制作成锁匙圈，我会在家跟爸爸妈妈用再循环的物品做成一个手工。环保风吹进马来西亚校园，位于笨珍的黎明华小和乐育学校邀请志工来带动。这小小的地球可以救地球吗？可以，不用好像被当作垃圾一样丢掉，就是可以废物利用。回收物的华丽变身不光只能做成手工艺品，包括柔软的毛毯和多功能的福慧床都是回收宝特瓶制成。当他们摸到的时候呢，他们会给我反应是说羊毛啊、皮毛啊，但是当他们看完视频之后，他们知道是宝特瓶做的时候，他们是很惊讶的。希望呢，黎明学校的小朋友呢，可以在这次活动中呢，灌输环保概念，怎样可以减碳，怎样呢可以减少地球的污染，然后带给身边的每一个人。我觉得主要是要巩固他们的关于这个环保意识，然后也让他们发现其实这个环保不是很难做的，可以从很多方面着手做起，从家里做起，从小事物做起。志工的陪伴让孩子懂得从生活中学会减碳，回收再利用，也让地球永续更添助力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董彦荣、唐殿光马来西亚报道。